最近我发现我们家的狗狗每天都想入镜，我一开视频，一开摄像头，它就在这个摄像头附近晃来晃去，晃来晃去，只能满足一下它，让它多出镜了。Hello， 欢迎回来，欢迎回到我的频道，我是 Hazel。那今天的这期视频内容呢，就是我的一个淘宝开箱。我已经迫不及待的想要跟大家分享我这期的淘宝开箱了，因为这是我第一次在国内淘宝买完了之后，国际转运到美国这边来的，所以我也没敢买太多的东西。就是这么一整个袋子。希望今天能很快把它们说完吧。好，那我们就废话不多说，马上进入今天的正题，赶紧开箱。这里其实最多的是衣服类。先是这个袋子，因为我看到这个袋子应该是一个衣服。我以前就特别喜欢在 YouTube 上看别人的淘宝开箱，每次看别人的淘宝开箱的时候就特别爽，然后就在想着什么时候我也可以转运一个大包裹过来，然后跟大家一起做开箱分享视频。结果终于迎到了今天这一天，好开心，耶！这一袋子就是衣服。这应该都是同一家的衣服，因为我看到他们家一个衣服之后，我就发现他们家的好多衣服我都很喜欢，所以就在他们家订了好几件，而且他们家的衣服又很便宜，看起来又很实用，感觉可以随便穿的那种，就很适合夏天。开始来闻来了，第一个来给大家开这个吧，这应该是一个 T 恤，我觉得这个 T 恤好好看。之所以穿的这么凉快，就是为了边开箱边给大家试衣服，这样我就可以直接往上面套上去了。来试一下，给大家看一眼。我觉得这个衣服的面料挺好的，就有点 oversize 的这种感觉，比较肥大的这种。我这些衣服选的要么就是最小号，要么就是均码，挺喜欢的，我觉得好好看，就可以随便穿的这种。然后下一个呢，也是一个 T 恤，就是一个非常浅蓝色的这种 T 恤。我觉得这个颜色会比较显人脸白。哇，这看起来好夏天哦！诶，好喜欢。然后它也是属于那种稍微有点 oversize 的这种风格。我猜我当时买的可能是均码。打算下一个就来拆一下这应该是一个裤子。我买它的时候就打算把它当睡裤来穿的。这个面料我觉得比想象的要薄很多，就特别的薄。但整个这个颜色我还是蛮喜欢的。然后，耶，它还有个兜。我比较担心它会不会透，因为它看起来实在是太薄了。来，再给大家试一个这件衣服吧，对我来讲好像正好，看这个长度。其实这张穿上去还好，没有那么透，应该也可以在外面穿。我觉得面料的话就没有这个 T 恤那么好，就正常吧，就不好不坏吧。然后我觉得我这样搭配好像有点撞色了，看，又蓝又蓝。接下来我想给大家试一个这个吧，这个应该是一个长袖的衣服，我感觉这个也好好看。是这个样子的，这个颜色真的是好漂亮啊，而且它的面料也很舒服。这个面料比我现在上身的这件 T 恤要好很多的感觉，
就非常滑顺，然后穿在身上应该也是很舒服的那种。来，再给大家试一下这一件，耶！这个颜色真的很好看呢，很显人脸白哦，而且这个长袖，这个袖子稍稍对我来讲有一点点长，我每次哇它就会过来，真的是很喜欢管闲事啊，Cindy， 要不你就坐在这儿呗，好不好？当时看那个淘宝模特穿这件衣服的时候，就觉得好好看，就可以穿出那种非常休闲的感觉。我下面因为穿的是睡裤，所以这样搭配看起来应该也还好啊。不行，我觉得还是不能搭配这种睡裤，应该搭配一个这种我刚才穿的这种黑色的裤子可能会好一些，就是这个样子。然后或者我可以戴一个那种渔夫帽试一下。我现在找不到那种薄的渔夫帽，我就随手拿了一个灰色的渔夫帽。这个渔夫帽对我来说有点大，但是整个衣服我觉得还是蛮喜欢的。其实袖子对我来讲也还好吧，因为它本身就是做的这种稍微长的这种款式。然后下一个呢，我想试一下这个牛仔裤。这个牛仔裤我真的是非常非常的担心，因为我在淘宝上买到的所有牛仔裤，到目前为止跟网上的照片差距都比较大。就网上的那些模特怎么穿怎么好看，到我这边来就是怎么穿怎么不好看。也有可能是因为我是一个非常非常梨形的身材吧，反正我感觉我穿裤子就基本上没有好看过。就是经常会显得我的大腿很胖，所以这个牛仔裤我也不抱什么很大的希望。但我这个牛仔裤看的那个模特穿实在是太好看了，来试一下。哎，这牛仔裤比我想象的要好很多哎，它的长度也还可以。我选的是最小的这个号，它现在还没有打眼儿，就这样看一下，好像也没有说特别小，就还挺大的对我来讲。然后这个裤腰的版型其实做的也挺好看的，如果系上扣子的话是这个样子的，也是这种高腰的设计，还挺适合我这种梨形身材的人。而且这个牛仔裤其实穿在身上挺舒服的，因为它不沉，就比起我前段时间在优衣库买的那个 U 系列的神裤，我觉得这个牛仔裤就挺轻薄的，比较适合夏天穿。然后下一个呢，我就来拆一下这个蓝色的 T 恤。其实这个牛仔裤直接配我上面的这个小吊带也很好看。我觉得这个牛仔裤比我想象的要好看很多，我还挺满意的。这个也是一个比较 oversize 的这种版型，蓝色。也是一个在家里可以随便穿的这种 T 恤。宜家的衣服我都拆完了，我觉得大部分的东西我还是蛮喜欢的。下一个这个是什么？完全不知道是什么，先开吧。这是一个很好看的袜子，不过在他家里买了几双袜子哦，5双，这可能是一套的，应该还有1双鞋，我就想配着这个凉鞋里面穿这种彩色的袜子，我觉得应该会很好看。我觉得他把我那个箱子给拆下来之后，就重新给我包的还挺好的呢，就又省空间，又包的挺严实的，就是这种凉鞋。我觉得今年还蛮流行这种厚底的凉鞋的。我当时在纠结应该选一个黑色还是应该选一个白色，结果最后鬼使神差的就选了这个白色。我现在就特别后悔，觉得黑色应该会更好一些，因为比较耐脏一些。来试一下，这应该算是一个拖鞋。我当时怎么会想着它是一个凉鞋呢？现在一看其实是一个拖鞋，不过拖鞋也挺好看的，而且也挺好穿的这种。
夏天穿这种厚底鞋好舒服，而且感觉这个底儿真的是我这种矮子星人的福利啊！喜欢，可以给大家试一个袜子吧，因为这个袜子实在是太多了。我觉得这个应该就蛮好看的，就特别色彩。这个袜子是感觉也挺好的，比我想象的要好很多。而且它上面脚踝这边是透明的这种，我觉得好好看，好喜欢。可能是因为大夏天到了，就非常想要那种很有色彩感的东西。OK， 然后其他几样的话就是这个样子，我就不一一给大家试了，我觉得应该都挺好看的。然后其中有一个是这种纯棉的，我觉得这个纯棉的应该也会很好穿。很喜欢这个眼睛的设计，感觉很特别，好好看。下一个要开箱的呢，就是这个裙子，就感觉应该是这种好可爱的小波点裙，感觉跟我想象的好像稍微有一点点不一样。但也还 OK， 也没有那么不好看。主要我觉得它最好看的是这个大翻领，再加上它这个颜色比较小清新，就觉得很夏天。我也没有这种颜色的裙子，就想着可以入一个。但我觉得上身就感觉很一般，比较不太满意的是它下面这个裙子部分的设计，我以为它是一个可以稍微有点蓬起来的那种，而且我觉得它还不够收腰，就显得整个这个腰线有点肥大，然后就有点显我的腿粗。我觉得这个裙子我到时候可能可以给它改良一下，就把这个腰稍微收进去，这样看起来好像会更好一点。裙子的面料还挺舒服的，比我想象的要好很多。再加上它这个翻领的设计，我还挺喜欢的，所以整体来讲还算 OK。开始有点热了，哦。我觉得这个裙子和我下面穿的这个袜子、鞋子还挺配的，都是那种非常色彩鲜艳的风格。然后接下来呢，我想找找看看有没有穿着比较舒服的那种裤子。我记得我应该还要买一个裤子，耶，找到了，就是这个裤子，这个面料什么的看起来真的很舒服，这种竖条纹也会显人很瘦。现在马上试一下。但这个有点太大了，看啊，我已经选的是最小号了。虽然它是有这种松紧带的，可是看，我觉得这裤子的颜色也好，版型也好，面料也好，都很好看。唯一的缺点就是对我来讲有一点点大。它这个可能是一件衣服，让我看一眼。这个是那种非常复古可爱的小上衣。我之所以开始要买淘宝转运过来，就是第一眼看上了他们家的这件上衣，就是这个样子的，非常复古的这种大翻领。翻领这边呢还有一些刺绣。让我缓一会儿，我现在觉得这样穿真的是好凉快啊！自从我发现我们家这个中央空调的声音真的很大很大之后，我就录视频的时候完全不敢开空调了。结果我现在真的是好热，也是我很喜欢的这种泡泡袖。它的做工我觉得比较一般，因为这边有好多的这种小线头，看。但是它这个版型还挺好看的。我觉得这个裤子不是很配，但是先这个样子。假装你们看不见我的下面。这个小上衣我很喜欢，而且它这里还有这样的设计，还蛮别致的。下面的扣子我就不全系上去了，因为觉得有点麻烦，等我还要试下一件衣服。然后是这个样子的，就是一个很少女可爱的这种风格。然后我在他们家还有入一个也是比较类似的这种上衣，这个也是那种比较宫廷风的。看它这个袖子，我当时之所以选它，是因为我觉得这个袖子很别致，就很特别。我觉得这个衣服真的是太像睡衣了，虽然我很喜欢它这个袖口。
但是其他的设计我实在是不太能理解，也可能是因为对我来讲太大了的原因吧。再加上这个裤子，我觉得有点像是画圆去了啊。我要回头翻一翻那个淘宝店里的卖家秀，把这个图片打在视频的某个地方，来跟大家对比一下我的买家秀和这个卖家秀是什么样子的。然后接下来呢，就跟大家拆一拆一些小东西。首先第一个呢，我一直在看着它，因为它是透明的，所以我就一直在看着我的手机壳，就很想试一下。结果我就一直在试衣服来着。这个就是荧光色的手机壳，我觉得超级好看，就很夏天。Happy 的一个大圆笑脸，好喜欢。还有个这个配套的小挂饰，2个配套的小挂饰，因为我买了2个，一个是这个手机壳，还有一个是这个 AirPods 的这个壳。我觉得这个 AirPods 壳也超级无敌可爱，就是这个样子的，看起来就超级夏天。这个荧光色实在是太好看了吧，配上我这个黑色的手机壳，好喜欢哎，实在是太好看了。就我觉得好像一到夏天，我就非常喜欢那种颜色很鲜艳的东西，包括手机壳啦、袜子啦，还有色彩鲜艳的小连衣裙啦这种。然后这个是什么啊？这是那个什么首饰。前段时间我在那个 Net-a-Porter 上面买了那个 Garnier 的发卡嘛，然后那个发卡实在是太大了。然后我在淘宝上呢也入了一个颜色很鲜艳的这种发卡。它虽然没有Garnier的那个发卡那么有设计感，但是它这个明显就是比较能 handle 过来的。Garnier那个发卡实在是太大了，而且非常非常的紧绷。这个就感觉虽说质量不至于那么好，但是戴在头上还是毫无压力的，就很适合刚才那个小连衣裙一起配。接下来呢就是2个小夹子，就我在网上看到这个夹子，就觉得真的是好好看，就又简单又很高级的那种感觉，而且它的质量也真的很好。然后还有一个呢是这种颜色的，这2个颜色我都觉得挺好看的。我现在头发实在是太长了，我觉得应该是夹不住它的。就是这种感觉，然后看能不能夹2个，哎，好像还可以啊。这个夹子我也很喜欢，它这个应该也是一个手机壳。然后重点来了，重点就是这种透明的壳，然后它里面呢有好多这种小贴贴，都是这种名画。其实也不是贴贴，就是这种小图片，然后你可以把它这样放在手机壳的后面。我有买这么多手机壳吗？哦，不是，这个不是手机壳，这个是一个卡片，也是一个名画的卡片。我忘了我为什么会买到这个卡片，我现在有点想不起来了，可能就是为了好看吧。可以以后贴在墙上，很薄的这种小卡片。然后我其实当时选就是觉得它这些图片都很好看，很适合做那个 bullet journal 的时候可以贴上去。然后还有就是觉得它这个贴贴很好看，也是想给自己做 bullet journal 的时候贴这个小贴贴。接下来就是这是什么？有点看不太懂，我也不太记得我到底买了些什么东西。难道是一个小赠品吗？哦，我想起来了，这个是我买的一个图片，我觉得这个图片还挺好看的，到时候可以搞一个那个小相框，然后把这个图片放上去。就一张纸，就剩最后3个箱没有开完了，马上就好了。这个又是什么？这也是一个手机壳，而且是带这个小链条的手机壳，就可以背的这种小手机壳。然后这个小链条呢，可以把它系上，就可以这个样子。然后把它系在这个两边。它这里还有一个非常可爱的小爱心。
这样子。我实在是太喜欢这个荧光色，就这种感觉。哇，这个也好好看啊！这样可以背着自己的手机，就防丢的这种感觉。配上我这个黑色，我觉得还真的是蛮好看的。这个样子的设计，喜欢。这个我也好喜欢。我觉得这几个手机壳买的都挺好看的，非常满意。最后2个箱子马上了。这个是首饰，哇，这个首饰真的好好看。这个我应该是没有买的，可能是赠品吧。我主要是想要的是这个，又是金属的这种首饰。我应该就是在他们家订了这么2个项链，它居然是真空包装的，就比较大的这种金属链。然后我觉得它如果配上这个金属片的这种项链，应该会挺好看的。它这个包装的也太好了吧，是这个样子的，这个好好看，真的是这样配在一起好好看。然后来拆今天的最后一个箱子，这个我真的是想不起来是什么了。哦，也是一幅画，这个样子的。它也是，我觉得这幅画真的很好看，然后想再买一个那种相框，然后放在家里。这幅画我觉得质量还挺好的，比刚才那幅画质量要好很多。它是这种硬硬的那种纸板的这种画，而且整个这个色系也是我很喜欢的这种风格。好了，以上呢就是今天的全部开箱，应该是全部了。如果我之后还有收到淘宝的一些好物想要跟大家分享的话，我应该也不会再特意做一个视频了，因为好像我也没有买太多的东西，我应该就直接穿插在我的 vlog 里面给大家做一个非常简短的那种开箱。好，那以上呢就是今天的全部内容啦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千万不要忘记给我点一个赞。那我们就下期视频再见吧，拜拜。来给大家看一下，我现在这个地上一片狼藉。看，就全部都是刚刚拆的这些包裹，还有这些衣服。然后我们家的狗狗在这边睡觉，它已经不想再听我哔哔哔哔哔了。然后我要开始收东西了。